会师傅，这是不是太前面了？不好意思，这么多的这样吗？跪在这儿。好，那我们开始群访啦。对，听得见吗，大家？好。峰哥，他跟杭雅结缘很多年了，作为品牌大使再一次出席此次的活动，说说当下的感受吧。今年刚好是泰格豪雅这个摩纳哥摩纳哥系列的50周年，然后我觉得非常的荣幸能在这个十年能够跟泰格豪雅有合作，然后觉得非常的开心。好的，第二个问题，今年是摩纳哥系列诞生50周年，你有什么特别的祝福想要送给品牌吗？希望品牌能够继续传承它的传奇，然后它的精密，然后也希望能够跟泰格豪雅也是能够长期紧密持续的发展吧。嗯，那摩纳哥系列它限量版的腕表最吸引你的是什么？我喜欢它这个方形的这个表盘，然后我记得5年以前我第一次跟泰格豪雅合作，然后去了瑞士他们的工厂，然后他们给到我展示的第一块表就是摩纳哥这块应该是60年出的第一款这个表。为庆祝摩纳哥系列50周年，泰格豪雅汲取过去的50年1969年至2019年的设计元素和流行趋势，推出的5款限量版的腕表，5款腕表分别对应了5个10年。你觉得自己和哪个年代最搭呢？你们觉得我跟哪个年代？我觉得我应该跟60年最搭吧。我这个发型很配合。峰峰和 Kara 都是泰格豪雅的品牌大使，你觉得你们和品牌最契合的地方是什么呢？我觉得最契合的就是我们都在不断的创新，然后作为演员也希望在每一次的现场的表演，每一条表演当中都能够很精细的去表现出来，然后泰格豪雅也是在不断的做到最精密的这个实践。那 Kara 很少来到中国，峰峰有什么推荐给 Kara 中国好玩的或者好吃的地方吗？那就常来中国玩吧。那如果和 Kara 合作的话，想出演什么类型的作品呢？我主要还是看剧本。好的。最近的综艺节目《我要打篮球》自己发明了用笔芯代替挡拆的战术暗号，是怎么会想到这样的独特构思呢？以及参与这次综艺之后自己最大的收获是什么？主要就是有一个大家因为比赛非常的紧张嘛，然后用一个这样的一个手势来代替喊战术，其实也是让大家有一个比较稍微放松的一些心态。这次最大的收获就是还是认识了一帮非常热血的喜爱篮球的大哥哥们。然后当然还有像大峰峰这样的优秀的教练，在他身上也学到了很多。个人最近在影视或音乐上会有什么新作品与大家见面吗？现在正在拍摄《皓首就位》，然后在青岛，所以后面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很好的去把这部电视剧给拍完。音乐上面目前还没有新的计划。接下来自己最期待挑战什么样的角色或者类型？最期待挑战的角色。哎呀，我也不知道，这个真的是要看到时候会遇到什么样的角色，遇到什么样的剧本，然后再看吧。发现你的微博中有不少和公益相关的内容，是不是在这一块非常看重？对于公益，您会一直坚持吗？做公益的初衷是什么？我觉得做公益就是一个比较持续长期的一件事情吧。
生活当中有机会就去做，然后量力而行，而且这个也是非常有意义的，也希望带动身边的人去关注到公益这个事情上面来。最后一个问题，后手就位官宣之后自己有做过哪些准备吗？就是一直准备着来上海跟上海的记者朋友见个面，可是也没听到他们说话，有一点遗憾。那重新扣一下吧。完了，这问题扣钱了。那这个第一块表呢是1969年发行的，所以我很喜欢这个系列的第一款。遇到了吗？谢谢。遇到了吗？哎呀，谢谢谢谢谢谢。化妆的时间就10多分钟就完了，然后整个就我就可以去工作，就省了很多麻烦的事情，对，就缩短了时间，提高了效率。好，谢谢大家。好，谢谢。来啊，你们嘴慢啊。